欢迎来到户外。今天是一个阳光明媚的日子啊，春暖花开的时间到了，遍地的都是油菜花。然后呢，钓鱼人也比较多，前面那几辆车子全部是钓鱼人的。这才把锅客到对面去钓，这边有个小滑尖儿。哎呀，这个地方在开闸放水，所以我们用一支短一点的杆子，4.5米的，线组是这个蹲鱼的防切主线组。这种无节的玩法相对来说还是比较结实的，也比较方便啊，快速的出竿。开点钓鱼王的地鱼猫，轻位单开，有点走水，节奏打快点，量也搞多一点。然后呢，再把这个明鱼妙趣的添加剂，香甜味型的也来一点，稍微加一点点就可以了，把这个诱鱼的时间给缩短一下，来达到快速招鱼和诱鱼的目的。像这款添加剂呢，本身就是这种香甜的味型，对鲫鱼和鲤鱼这种喜甜食的鱼类来说呢，都有着非常不错的诱钓效果。早上的9点多钟来的钓友还是比较多的，然后一来呢，这个闸门就拉开了，然后是一个流水放水的状态。开一竿鲫鱼，有点瘦小，不过是个好现象。先装到活鱼桶里面吧，多钓2条再说。来，双尾，2个家伙，还行吧。找来你们家的明鱼妙趣，发锅的速度还是非常快的，这没凑几竿就来鱼了。呀呵，吃的好紧。再钓2条，咱们就下货。走。有点手感，可以下货了，兄弟们，没问题。这里还有几条，哎呀，接住了，这家伙有点大。大青勺啊，这个漂亮！哇，一个大黑漂，咦，真过瘾，兄弟们！这家伙有这家伙钓，还钓什么鲫鱼是吧？就钓它就可以了。有意思，有意思。来，这条，这条漂亮，这家伙下去就接住了啊！这个水的流速变快了啊，那个闸门的中间那道闸又拉起来了。今哪玩呢？长活啊，上面要上鱼的，哎呀，钓好多了，钓1碗的，钓1碗的。哎呀，这大鲫鱼，啊，钓的好好的，他长活在开闸了，钓流水。还好漂低进去。你一会儿的水多不多钱？
还冒油吧？我摸出家的，我倒是有可能。哎呀，这条有点近，这家伙还有点近，真漂亮！你看这个皮毛，真的是一点伤都没有啊，好美的鲫鱼，太美了！哎呀，这回可要跟它抹那个油啊！不吃。说了，兄弟们，这个开闸之后，对这个鱼情影响真的是特别大，所以呢，我们就不钓了，开点饵料，喂鱼，看看鱼货。还行吧。一碗鱼是有了的，是不是？今天大的钓的不是很多，翘嘴倒是不错。今天运气不是特别好，一来就赶上了这个地方的开闸放水，导致今天的鱼情不是很理想。不过野钓就是这样子，水情鱼情时刻发生着变化，对不对？这就是野钓的魅力啊！